锵锵三人行，徐老师，朱莉安，你好，朱莉安，朱莉安忙着到处走学呢。他表演相声，上台刚才来之前嘴里还念叨学倒河南口呢，还这是他挣钱的工具。对对对，啊，别提了，给我们倒两句我听听。倒两句，这我还没学，就昨天开始学的，什么总统。你听我说你听我说这我现在是学的南阳话啊，河南哦，都到了具体河南某地区了啊，嗯，对对对对对，要人家朱莉安的现在这么学习中国文化哈。但是实际上，很多事儿啊，我现在觉得真是有中国特色，就是啊，现代国际的科技手段网络进了中国，你发现它就有中国的面貌。最近这几天又出事儿了，你听说了吗？没有，天天出事儿。这是自从有了网络，天天都是多事之秋。我那天看见又聊什么呢？刘国梁，中国乒乓球队的那个教练，刘国梁说扇了队员叫郝帅，一耳光。好家伙，这网上跟帖就开始痛骂呀，就是说刘国梁中国队这个教练啊，这个什么什么这个禽兽教练，怎么能这么对待这个运动员呢？但是实际上是怎么回事啊？网上出现了一段40几秒的一个人用手机拍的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呈现出来，咱们也自我约束一下，打耳光咱就不播了，是吧？在我给你们看看他这个手机拍出来啊，影像当时这个环境，咱们可以看一看，哎，你们一起都看，你看这当时在一个大排档里喝酒吃饭，这是乒乓球队的教练和队员，郝帅呢在打电话。你看有一个教练和队员跟他说那意思别打电话，郝帅可能拿手指这么指了一下，然后刘国梁你看走过来走过来，哎，到这儿咱就别播了。我跟你说接下来怎么回事，接下来呢我看到的是实际上更是拍了一下后脑勺，那意思就是说你别打电话了，然后呢把他手中电话拿过去，然后你这该怎么说呢，你只能说不轻不重的打了这么一下。后来刘国梁自己因为这么多人骂呀，所以这两天他在博客上这么出来一个声明，原来这个东西是去年年底他们在三亚这教练队员们在一块儿吃饭，当时大家也喝了酒，而且他说呢本来男教练和男队员之间，你想中国人之间他经济有这种东西，外国人也很多，西点军校的训练你看对不对，那就更厉害那就没法跟刘教练比了，那这个虐待他也没处说去。就刘教练的意思是说当时呢钢铁是这样练成的是吧，他觉得呢其实这时候这个郝帅正在打电话，可能大家喝酒就说你还打电话，你别打电话了，可能是一个队员说的，郝帅就指了一下，那意思就是好像指了一下这个队员，实际这个教练呢旁边有另一个教练也说了句话，刘国梁就以为郝帅是针对这个教练，他觉得未免对这个教练有点不尊重，所以就走过去他说我管教一下，可是这网上这么流传了以后，对刘国梁有没有带来什么负面的影响，或者当然了怎么？你好多人骂他呀，所以他为什么要出来骂？是骂他这个，他体制内，他这个乒乓球队体委没有什么吧？我估计体委还处于研判阶段，而且这个事儿，徐老师，你觉得是个大事儿吗？我觉得不是大事，除非那个被打耳光的运动员起来告他，那就是事情。其实有一个什么，就是不能排除说什么，就是说，因为喝了酒以后。他有时候就人有这，我们都可能都有这种经历吧。你喝多以后吧，有一些事情其实你想着觉得好玩，但是你平时生活当中你就哎呀我就不做了，看这想了也就罢了。但是你喝了酒以后你就去做，但你这个做了吧，就不是说你平时就是那样的行为，你就觉得喝完酒以后你就好玩。其实大家事情是不是合理，在怎么样的情况下不合理是另外一回事。主要是你要成为一个谴责一个人呢，你至少要这一方他正视起来，否则的话这事情就是别人就多管闲事。是吗？除非他在训练的时候，你像嘛，在中国很多事儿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个事情的真相究竟如何，咱们暂且别管。咱们就喜欢联想。一下子很多人他联想起了，哎，中国人的这种老师和学生、教练和运动员之间这种粗暴的关系，这种什么？对，哎，这是不是是不是平时动不动就打呀？哎，对，以前不是也有讲这个长跑运动员怎么被训练呐、之类的？马家军嘛，对 对, 对，说那个时候说严厉不严厉？就好像也是和不人道啊，等等，讲很多，他们钱好像也克扣啊，就是好像一直有这么一个印象，就是说中国的体育训练好像存在着不太。
人道的这一面，有这么一种，我不知道是不是妖魔化了，反正，不过就这个事情来说，他完全是又不是在训练的时间，好像也没有说我看了全部了，好像也没有那么严重，所以我觉得是。但是你发现没有，就是一个图像、影像啊，一上电视或者说一上网络、上公共平台啊，它这个会有增益的效果。你搞音响的，我觉得会有增益。就是你比如说，真的你身临其境在大排档里吃饭，你想你要看到这么一个情景，也没打起来嘛，就是所以也就这么一下。可是呢，被截住了，被拍到了，本来是个手机，登机一上网，所以他们说现在太可怕了，就是现在这个技术手段呢，对。现在就是说有很多在网上，其实你比如说一个博客上出现的，或者是哪个网站上出现，可能就没想怎么着，但是所有人都可以访问，哎，结果莫名其妙的就变成一个这个全球，可能全国甚至全球人都在看。你看到跟文字描写是很不一样的。那个时候美国那91年不是有几个警察打那个黑人嘛，违反交通规则那个黑人，那个就是有人把他拍了录像。正好他在家里，他把那录像拍下来，就那段录像一拍，结果洛杉矶暴动嘛。那91年，那全美国就，要是仅仅是文字报道，他们说美国警察打一般的犯规的人不太多，这根本你文字报道根本无法的。后来不是他们判那几个警察无罪，结果就暴动，就是因为事项。很多东西，你像香港那个巴士阿叔啊，在公共汽车上跟人吵架，吵半个小时，没什么事情，也没打耳光，就是一直在吵，就那个人家手机给他拍下来嘛，拍完以后就流传广，变成一个大的社会新闻。所以影像的力量啊是无穷。当年美国越战的时候，那种反战游行，很多大规模的这个反战游行，它居然可以是因为一张照片引发的。对。就比如说那个越共美军枪毙越共啊，还是什么，梆一枪这么看着，咣打死人，哎呦，一看见这个人们就不。但现在这个、因为一段录像就更震撼，因为看着就觉得一般来说不那么容易编，他这么一段吧，你就是很，你就整个过程看到了。一张照片吧，照片你还能。他们现在就在把照片还原到录像过程，就做很多的研究，比方那个硫磺岛那个美国国旗插上去，这些人不是克林伊斯伍德最近拍了个电影吗？就说插的其中一个人是弄错的，他就整个把这张照片拍的全过程拍成一部电影。那二战纽约街头那个 kiss， 那个大兵那个 kiss， 现在就找啊，好多人出来说这个就是我了。有两个男的到现在还搞不定，有一个男的考证出来，很多人力物力去考证。女的找到女的就不能去证实吗？女的证实了，还问了问题了。据说他们当时结果就是他们就是 kiss 完了就走掉了，什么话也没说。所以那结果有男的跑来说是他的话，那个女的就问他，我之后跟你说了什么？那个男的又编了几句话，说那个就假的。所以你看，就是我跟你说，这个一个东西影像一上了网啊，其实千钧重。所以最近咱们还说起另一个事儿的嘛，跟您也有关系，跟我有所谓这个我们前一阵做的一个节目，有关系啊。哎，今天我要跟一个女孩子道歉，广告之后再道歉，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我呀想提出一个话题，就是咱们前一阵做的节目，最近呢，你们两个要跟女孩子道歉是吧？就窦老师要道歉，他们是好多人不同意，但是我觉得是这样，就是最近有个事儿叫什么伊莱克斯门，有一个现在不说名字了，有一个女孩子，她的这个裸照被人这个放上网，具体原因怎么裸照加引号，是不是真的裸照再说啊？是，然后呢，这个我们不就聊这事儿吗？当话由嘛，然后人家女孩子不满。不满，那他当然他骂我们什么咱们先放在一边，但是碰见这种事儿啊，我总是觉得你先说我自个儿有没有错，我要一审视我自个儿没错，我心里就踏实了。但是我一审视呢，我觉得疑惑，而且从一个最简单的问题上讲，就是说这事儿从虽然大家对这个女孩子的动机有种种揣测哈，但是你从常理说是不是对她有伤害，所以啊，哎，我那天有感而发，我觉得也是一个公共话题，我想听听你们的意见。有感而发，我讲我对这事儿的一些感受哈。就是说，当久了医生啊，容易把病人看成日常工作对象，不再有特别的同情心。
你干嘛老这么笑着看我？哎，我是像我们做媒体久了，天天找话题，每天都说人，也容易失去对新闻当事人设身处地的同情。我就跟他说呀，跟这女孩子说呀，我说对我们来说，你是事先写好的检查。我本来准备私人给她写封信，但是我找不着这女孩子，我就在电视上说吧。我说，对我们来说，你的事儿不过是365天当中的一个话由而已。就通常咱们选择的话题是别的媒体啊和网络当前的热点话题。很遗憾，你成了最近的热点。我们是个茶余饭后闲聊天的节目，所讲的内容都是引自媒体报道。没有采访调查手段，对于一个公众事件，如果大多数媒体都报错了，我们也就可能出错。当然错了就要更正啊，如果碰到对错难辨的情况，就应该把双方立场都说一下，是个平衡的原则。像你的事儿，你也了解，是许多大小媒体近日报道的对象，我们就是凭这些资料讲你的事儿。在节目中我记得我也说了你是受害者，也没有一句指责你的话，但是他说的问题是什么？他的这些照片被人放到网上，被人放到网上。那么他说呢？9月1号，他在他的个人博客上发过一个声明，就是说呀，电脑上这些裸照是有人电脑技术移花接木什么嫁接的，就那意思，不是我真的。但是这个呢，我们的资料收集确实没注意到。所以我为什么说我说这事儿上马虎了？因为即便是个平衡原则，你应该把这个重要信息同时告诉报道给大家。再说就是说，可能对方您的困惑更大。像作为我们就是，比如说，我觉得我做嘉宾来说，我自己也主持节目的时候也是这种，就觉得，既然在其他的媒体都出现了，那么其他的媒体它也是众说纷纭的，有各种各样的观点。那么我从这个当中，我要选哪个？而且呢，我要报道这件事的话，如果说我报道这个人。然后呢，我光报道这个人关于这件事说了什么，那我作为媒体，我是不是也失职了？对，我作为媒体，是不是因为我失去了媒体力求客观的一种就是起码是众多职责之一吧？我觉得这一点上也很难，就是说他作为当事人，我是不了解这有关于这种这方面的法律。是不是我们你知道吗？没有新闻法，所以我为什么说这个事儿我想拿出来作为一个话题呢？我们事实上你看我讲。目前我反思这件事儿，目前社会资讯言论太多太乱，什么渠道都有，什么尺度都有，有时候搞得我们也困惑，掌握不好分寸。比如说一个新闻人物要怎么说他才能又报道了事情又尽量少侵犯他的隐私，既满足了观众的了解欲又尽量少伤害当事人。特别你的新闻本身就是你的隐私，还涉及到你的个人名誉，甚至具体到你比如我比这女孩想的更多，就是当时做节目我就说不说你的名字呢？对，这我记得对吧，我们刚开始做您还问这个导演说这个我们这说不说名字，然后大家想了一下说吧，应该反正所有媒体都报道了。对，出不出你的照片这我们都把不准，如果别人都说了我说不说，我跟大家讲这是我经常面临的问题，就在这现在这个社会。但是我说我并不了解你，可是从常理想来，一个女孩子的裸照被上网公开，只要是违背个人意愿的，那总是受到了不公的伤害，不管是电脑移花接木的还是真的，只要是本人不愿意的，这样都是伤害了人家，造成了人家的痛苦。况且这女孩子再怎么样她并没有伤害别人，在成年自愿不伤害他人的前提下，我主张个人生活选择自由。所以通过这个事儿，我想啊，或许以后碰到这种热点新闻，即便说别的媒体都出了，我们是不是讲述的时候不一定提当事人的名字或者用化名，看你怎么定位你的报纸，看你定位你的节目。报纸啊，以前有装部协部，最早办报纸的中文报纸一装一协啊，装部就是比较严肃的，协部就是花边新闻，装部就是碰到事情就说有人，他明明很大的事情，杀了人了，流血了，很奇情案，他下面一定会说有人什么什么，怀疑有人什么。那协部呢，因为要吸引人眼球，你有人就没人看了，他一定会把人家名字给你放上去。没错。还有呢，他跟做学术有关，跟我们写学术文章的时候啊，你引了别人，你一定要注出来，你可以抄，你这个100句话90句是抄来的，但是你只要把它注解出来，你就做得很对的。
可是你知道写散文呢、啊、就不能这样。嗯，你而且写这种传媒报道啊，要越独家越好。你哪能老说正如什么什么报纸已报道的那样，还谁有干呢、啊？而且你比如说像我们这种闲聊天的节目哈，好比说个个都引经据典，那我每说一句话都说这是新华社的，这是什么新浪网的，那你就、啊、你没法听了。而且就是其实法律很难来界定这样的事情。你比如说像什么装部写部的，你这些东西。你在同一份媒体里面，你可能就是内部管理了。但是你要说，比如说这一份媒体，可能人家其实人家来说，这个如果说这个凤凰台这个事儿办得不好，他可能是看得起凤凰台，觉得其实你应该是很权威的，你应该是只报这个真实的情况的。但可能要是什么什么什么哪个小城市的晚报啊，或者说是香港的八卦、啊、新闻啊什么的那一方面媒体，他就不会。他就看着全是绯闻。在凤凰自己的定位的，他也有装部协部、嗯、那协部就是那个这个娱乐什么团团烧啊之类的，对不对、装部就是十四直通车啊，嗯，可这三人行就很尴尬。干干什么呢？因为为什么我们现在基本上把它作为一个谈话节目，还是不正经的人？可是的英文的标题哈是一个装部节目，叫你知道是 Behind Headline with 文涛，嗯，就在头条新闻后面跟文涛一起聊聊。英文是这么意思、那好像是讲政治新闻，可是实际上呢我们是花边新闻，什么都谈，风花雪月，对不对？所以我们是一装一邪，对不对？他这个就是说我们的我现在至少意识到一点，就是说一个女孩子她裸照上网，嗯，那么即便她是公众人物，是公众新闻，别的媒体都说了，但是凤凰卫视好像影响特别大。我插一句啊，不是说这个照片是假的吗？那个身体不是她的吗？那也很受伤害吗？这就是别哪壶不开提哪壶了。咱们去广告行吗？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知道我私人生活里是个什么人呢？我是那种就说是哎呀眼里不能揉沙子，比如说这件事儿我对不住你徐老师，我当天晚上我就得当面跟你说道歉。嗯，但是你知道我这种性格的人做这行真是男怕入错行，女怕嫁错郎。你整天都说人呢，你不知道对人造成什么影响。可是实际上我们不都是根据这个媒体社会提供的信息，再加上问题，我觉得现在有好多人在社会上啊，就是说现在我们都说媒体炒作，尤其网络，因为它蔓延的快，这个因为关注的程度它就越来越快，而且公司不分，哎，对，所以其实有好多人他利用这一点，就是说他实际上是在给你设陷阱，他就要你报他，但是到最后你不知道。你比如举个例子啊，这个媒体面临的抉择，就比如说张玉，你记得前一阵那个吗？他把他录像带拿出来，好，你比如这种情况，我们可能就面临，我们要不要请他呀？或者我们可以采访他吗？那么这个东西大家觉得对劲不对劲？一方面他是个公众话题，是新闻人物，那你甚至说他拿出来的录像带是吧，能不能出一点呢？这种都是我们整天都面临这种问题。如果你把这个问题深究下去，探讨到私隐权跟公众知情权中间的关系，那就值得做。如果只是赶风头就不值得做，很快大家就把它忘了嘛。再过一年谁啊，你比如说当年戴安娜，嗯，全球的杂志都登了他那个狗仔队拍他，嗯嗯，比基尼啊洗澡的那种。那你说我当时我心里也觉得不该，但是还是想看。但是对《锵锵三人行》可以放这照片吗？那可以。问题是就是现在讲的是像我们上回碰到的事儿，他就不是一公众人物，按说是一个就普通的人，所以他觉得这样你侵犯了他权利。但是有一些人他本身就是一公众人物，你选择了你那个法国总统，那腰上一摊肉啊。哦，对对对对，他现在总统流行和做光萨科齐啊，哎，划船是吧？普京也是啊，没错，普京那些肉啊很不错啊，真是这个普京还好，这跟毛主席学的。我们在当年毛主席游长江嘛，对不对？他们那摊肉后来据说报纸上给他切掉了。对对对，是他划船，我看了那个人，哎，然后就管这儿。我跟你讲，就是我发现呢，这个香港的有些国际新闻，在香港才看得到，在北京这儿看不到。我上次回香港，我就看见法国总统萨科齐嘛，是叫萨科齐啊？对对对，萨科齐特别有意思，说开新闻发布会。开新闻发布会呢，表现极其失常，老在傻笑。喝多了，说喝多。哎，你提这个问题，我给你学一下。他是这样，我大家下午好。我刚才跟普京总统
吃饭，我发现这个人很好。我们今天就要谈八国之间啊这个贸易问题。对对对对对，这法国人学总统了。这我跟你说，到后来你看他新闻他报完之后呢，这萨科齐还得出来解释，因为这个法国传媒就推测普京是以沃德嘎闻名的，他在开这个发布会之前他还迟到了，显然是跟普京喝沃德嘎喝大了。然后萨科齐出来又解释说，没有，我那天是太疲劳，我跟普京没有喝沃德嘎。然后我看香港那个新闻配解说还有意思，说普京解释说，人家说那你要没喝醉你怎么解释你的行为呢，然后像香港那个表现自我去，就表现自我呀，说萨科齐表现自我呀。然后当时前一段有那个就是希尔顿的那个继承人那个叫 Paris Hilton， 就是中文叫帕里斯嘛。嗯，然后就是那时候就哗的一塌糊涂，然后就是紧接着又是什么事情就进监狱了，然后又放出来，然后那个在里边进监狱什么，进监狱完了就是好不容易马上律师什么都已经要放出来了，然后他那个出庭的时候就迟到2个小时，什么什么乱七八糟。你都看了那视频？这个视频有好多报道，然后最好玩的是女主播。一个女主播就是到那个是 NBC 的一个什么叫 WNBC 还是哪个，好像还不是 MSNBC 我忘了，可能是 MSNBC 女主播，她就拒播这个新闻，就一看她看稿子，他们三个人就像我们像这样，哎，我们现在看一下啊，我不说这个上到我的新闻里。哎，后来我们有好多人在探讨是不是假的，其实我们看真的是这样，她就在现场直播。我不播这个了。美国的新闻主播的这个威信很高的，对，他就有主控权，他就新闻部主任。然后那旁边有两个男的觉得特别有意思，是女主播也挺漂亮的，也很有影响力，然后他就不愿意播。后来他们讲，你就说说，我就不说。现在就是那么多事，他觉得这种事儿，你拿他那老拿他说事儿，我们什么世界现在？所以说，看来还是个人有所为有所不为。不，他是他的制度，他们的新闻主播是有权的。最好玩就是正直播过程中，他最后啊，我整个录像看了，他就是后面有一个叫什么碎纸机吧，还是叫碎纸机啊，他就把整个这个稿子关于希尔顿稿子全部放进去，在镜头面前。哦，就是人家女主播高姐，人觉得这种新闻太低俗了，我拒播，好家伙，还有这事儿呢。他晚上吃醋，我觉得吃醋吃谁醋了？不知道，还是行。他父母这么有钱，他还这么出位。您，哎，别说，后来我听说最近他搞得那么过分了，他的那个是爷爷还是什么，就已经把他从那个继承的权利当中就已经那个把他废除。